aespa 真的是回合制组合，这一次终于轮到吉赛尔了吗？尽管跳出来的舞蹈被所有人嘲笑，但是到底啥时候看到吉赛尔这个雷霆大风车才能不笑啊？从骂声一片到妈声一片，被网友封为地表最强163。吉赛尔从一开始走的就不是实力路线，如今圈粉无数，不仅是靠唱功的蜕变，更多的是因为吉赛尔找到了属于自己的赛道。出道初期的吉赛尔，因为公司的概念和定位，舞台上的他只能顶着流水线的妆容，再加上千篇一律的妆造，让他在4人组里变成垫底的存在。再加上早期梨形身材、大骨架，公司也没有用心搭配服装，只是普遍的女团服装，让吉赛尔彻彻底底沦为组合的5废1。直到吉赛尔事变发生后，全开麦的实力让吉赛尔惊艳了无数观众。扎国正式进入4秒表时代，吉赛尔也正式开始发力。逆袭的第一步就是提升表情管理。早期的吉赛尔靠活人感受到了不少的关注，在机场被推搡的视频里不加掩饰的表情，到现在还是表情包。在演唱会上跟自己的好朋友打招呼，忘记自己是个爱豆，直接比出了国际友好手势。尽管凭借满满活人感吸引一批粉丝，但是随意的表情让他无论是跳难度较高的编舞，还是镜头特写时，眼神游离不够坚定，甚至偶尔会因为发力过猛出现略显夸张的神态。如今各个出圈舞台上，除了吉姐的美貌，就是她恰到好处的魅惑眼神，性感又不媚俗，一个简单的挑眉就能有一种莫名的爽感，很难不让粉丝原地倒下。而成功瘦身逆袭，则是吉赛尔颜值与气场飙升的重要转折点。刚出道时略带婴儿肥的脸型，身高163却依然不够纤细的体态，常常被拿来与队友对比，甚至有网友恶意调侃他拉低团体颜值，更有不少人质疑他不注重身材管理。但吉赛尔用行动给出了最好的回应，从早期的圆润可爱，到如今下颌线清晰、秸秆脸蛋加上性感身材，让她无论是穿舞台装还是私服都自带气场。简单的白 T 牛仔裤都能穿出不一样的感觉，白色连帽衫搭配 choker 亮相，更是涩谷辣妹的存在。曾经被吐槽的体态问题，如今变成了行走的衣架子，让全 K-pop 的人知道地表最强163到底有多绝。而真正让吉赛尔圈粉无数的是，她终于找准了属于自己个人风格。早期团队造型多偏向甜妹风或厚重华丽风，要么是过于蓬松的公主裙，既没能凸显她的身形线条，又让她在跳舞时显得束手束脚，进一步放大了她舞蹈不够流畅的短板。如今的吉赛尔每一套穿搭都在强调腰线，拉长下半身，短上衣高腰裤早已成为标配，V领豹纹搭配高腰短裤，搭配的狐狸尾巴更是点睛之笔。这个吉赛尔就是如此权威，她的逆袭从来都不是一蹴而就的奇迹，而是一步步找到属于自己的赛道，把每一个槽点都变成了闪光点，才有了如今独具一格的吉赛尔。